要介绍给老百姓知道说，你居家有小孩子会上学的，你跌跌撞撞是非常危险的，哦，那你必须呢，一定要有保护。哎，像这个额头你一撞哦，这不是伤，这一下来至少要缝三针呢。所以我们就会叫他说，你在你家里面有小孩子的地方，你辟一块，这个呢专门让他休闲游戏的地方。那你给他这个环境，你就要注意他的安全，尤其是像这个墙壁，这个可以 DIY 啊，普通这个是硬体的，对不对？这一撞就很痛啊。这个呢，其实我们可以用三加板，用塑胶布把里面把它背后把它钉起来，完又塞泡棉，然后呢用双面胶贴上去，你撞会痛，不会伤。这个就是在这墙壁上你必须要做到的。然后我们要注意到的就是这个呢，那不要让它跌跌撞撞。同时现在新的法规，高楼这个上面的门窗不能有铁窗，不可以的，为了这个蝗灾嘛，对不对？那坠楼的情节发生很多，因为通常都会像这个地方做完不好跳楼，所以要装的时候，我们台湾话有一句话很明确的，就是逃那鬼心的鬼，对吧？逃那鬼心的鬼啊，这个原理在这里嘛。所以这个门窗当你打开的时候，打开的时候这个就危险了，哦，我们做两道门，你看我们平常给自由参观的，我们有两个符号，一个符号呢是开口笑笑，这个是对的，为什么？这个有一个安全开阀，你假如说你大人不在的时候要出去的时候，你把这儿童安全开关阀啊打开，好，哦，打开了门窗啊，好了，你头过不去嘛，都没摘你。啊，这个你说小孩子不懂也要亏吧，大人开都很难，像我要开要怎么要同一个动作才能够把这个开关呢压下去，你看要先把这个搬起来压下去，这样才可以。啊，你小孩子哪有办法，你不要倒嘛，嗯，哦，像这个设备我们就那个，所以把原来这个窗呢我们是留着，这是不对的，我们要装窗户的时候我们要注意这一点。这黄坠，哦，一个理念，逃拿不鬼心都没鬼，就不会摔倒，我们要注意。另外除了这个以外，你看看我们的窗帘哦，没有绳子的，我们不鼓励做绳子，为什么？会勒到小孩在玩的时候，你知道啊，像这个是我们大人呢在做这个设备的时候要注意的地方，哦，门窗这个要注意。另外呢，最好他休息地墙壁你都怕他说去撞到头了，地板呢最好是铺垫子嘛，铺垫子你最好是铺整块的，哦，叫有啊，你因为你空间的关系你要铺一半可以，你看这个是吗？哭着脸呢，不对了。为什么不对？你要做这个啊，脚垫要做起来的时候，你不能整块铺的话，你必须要跟底板要密，这样不会让没鬼卡了，没绊倒，不会绊倒，这样就危险，哦，你就必须要固定起来，然后你的所有的角落，你看我们都有一个背部包起来，你撞到只是痛了，像这个细节我们要告诉他。然后在家里我们平常就要家庭教育，小孩子在这里休息区块嘛，对不对？就要教他说你在哪里拿的东西要放回去哪里，就在一那个打对对。我这样从小教我小孩子，哦，所以我从小学一直到现在，他们那个旅游什么的，大家要出去都各管各的，
大家拢包家己的，一人拢一卡，好、哦，他就会自理，就会习惯。那你就要告诉他，你从哪里拿的，要放回去哪里，对不对？你就要隐藏什么？你要先安全的一个设想在里面。像书籍来讲，拜托，套装的放在底下，大本的放在底下，小本的放在上面。为什么？多正带啊！你要去拱完哦，都明明白白。架子一定要固定啊、哦。以前，我到现在，我买第一个在台北买第一个房间的时候，我就把所有的家具都固定好。所以我小孩子说：“哎、欸、爸，你为什么那么老古董、老古板？为什么不会哈、哦、让家里有多变化？家具能够搬来搬去、搬来搬去，你就会有那个嘛？”我说：“哦，我不敢。为什么？台湾多震带啊！你要去搬来哦，你去得也得死人嘞。”对不对？所以我都是盯牢的。然后呢，一个原则，像这个，我绝对不会去弄这个哦，包的这个被褥皮。我在做的时候，我一开始我就让任何的角都是圆角收尾，这个观念一定要有哦。多角啊，爱好多角，手尾爱多角，这观念一定要有。那你创造的话，你就袂大工细理啦。你把它固定好东西，把它那个，让它养成习惯，好、哦，它就会收拾东西。这个呢，就是等于在家庭教育的时候，告诉小孩子，你在这里呢，你要自理。那你在自理的过程里面，你要注意它的安全。这个呢，是跟这个来参观者呢介绍这个区块，好。那我们来看看，刚刚我已经跟各位讲，